可以了。刚给小冉洗完澡，他说他还要画会儿画，我现在去预约一下明天的早餐。小冉，你在这画啊？明天是周六，今天晚上预约一下早餐，明天早上就可以多睡会懒觉了。今天晚上预约一个八宝粥，然后再蒸些紫薯跟鸡蛋，炖锅里面先加些水。八宝粥洗干净放炖锅里来，加水搅拌和生。把盖子盖上，放上蒸笼，洗干净的紫薯放上去，鸡蛋。10点钟，11、12、1、2、3、4、5，7个小时。明天早上5点钟开始预约7个小时。7个小时，选择煲粥。OK， 好了，早餐预约好了，明天早上可以多睡会懒觉了。现在叫小冉睡觉去。在干嘛呀，宝贝？在玩啊？走吧，我们睡觉去吧。这么快？还想玩啊？明天再玩吧。好。走吧。弟弟都已经睡着了。好的。对，走吧。走吧。现在去做早餐了，来看一下昨天晚上预约的粥怎么样了，已经在保温当中了。这是紫薯跟鸡蛋，接下来看一下粥。这个锅子最大的好处就是煲粥不易锅，看一下，真的好软。要把盖子盖上，紫薯鸡蛋放上去，继续给它们保温。来焖一下，3、6个圆肉，来1颗土冰糖，1点红枣片，来些枸杞。再凉拌1个裙带菜用来下粥。淋浴，倒些冷水。裙带菜泡好了，泡出来好多呀。现在给它切一下。裙带菜焯一下水，焯好水之后捞出来过凉水。把水倒掉之后，现在来凉拌蒜末、葱花、小米辣，1大勺辣椒面、白芝麻，1点点白糖，浇入热油，盐、生抽、蚝油、快梅辣、陈醋、香油、蒜蓉馅，戴个手套，抓拌均匀。忘记放香菜了，来些香菜，来些花生米，继续接着给它抓拌均匀。装盘。凉拌裙带菜，这是一块老豆腐，今天豆腐来做一道美食。先从中间切开，切成这种正方形的厚片，给豆腐裹上淀粉，然后再裹上鸡蛋液，把豆腐放锅里面去煎。豆腐煎好了，现在来调一下酱汁：葱花、小米辣、1大勺辣椒面、白芝麻，浇入热油，来一些生抽、盐、蚝油、陈醋、蒜蓉馅，把料汁搅拌均匀。这个好香啊！把酱汁淋到豆腐上去，搅拌均匀，可以了。这个叫啥名字我也叫不上来。但是真的好香啊，好香！大家帮我戴手表。好的。等一下，我戴手上。再来贴一个。这是什么颜色？紫色。嘟嘟。哇，知道了。3个。再来2个紫米吐司，给它切一下，看一下，
满满的粗粮，那泥土，把动物的电给关了。这手个鸡蛋端出来。小冉，哎，爸爸，吃早餐了。好的，我先去洗个手。好的，去吧。把都给你做啊。好的，爸爸。他也要了。等一下啊，有点烫啊。好的。帮你做。嘿嘿嘿，他头上贴了啥呀？我给他贴了贴纸。烫烫的。爸爸，对。他要干嘛呀？他要吃哪个？你要吃哪个？吃哪个？这是吐司呀。对呀。要啥呀？哪个东西？热豆奶。烫的，烫的啊！烫的。做好啊，帮我锅做好。啊，真好吃。真好吃呀。我等一下来做。姐姐是，好烫呀。爸爸，你这个是怎么做出来的？这么好吃啊！吃一个，再吃一个。我不要这个不了。是妈妈做的，谁做的？这是买来的现成的。啊，来带给你摇后面的，里面是那个紫米，不像啊。这紫米和那个烧鸭酱。对，这是什么？干嘛呀？我不知道啥。你要哪个？给你贴呀。待会吃完早餐，姐姐给你贴好不好？屁屁，真漂亮。太烫了，宝贝。不烫了。那大口的吃啊。好的。谁搞的？